你认为亲大狗的表现？ Mm. 实际上亲大狗的表现会有 错了，再来。泡泡，待会儿一定要乖哦。安妮，我会帮你的。需要怎么样？安妮，你口红粘牙齿上了。我觉得你挺好的。别说还有菜叶，你总要吃什么了呀？你闭嘴！你太不卫生了。